我自己本身财务相关的，我就会去很注意。你新闻你在看股票盘什么，你都没有办法，比较不会看错，下单不会下错。是，我这间房子买下去之后，我就开始买黄金，一直买到现在。我当时也花了很多的心思在布局上面，是包括大门这里，为什么我会用这个？这个也是因为你入门一定要见喜嘛。所以我就是在进门的时候，我这个地方一定要挂一些好的图，让人家一看到入门见喜。对，因为看到好的东西，你会心情很好，而且然后小孩子也会喜欢喜心啊，而且愿意读书。对，这很重要。这个地方要布文昌局。这个地方是文昌位是不是？一进来是客厅，然后看到厨房，然后其实厨房外面这样子就会知道吃饭的那个规划。然后再来就是房间，这样子就是一个里跟外。等于是它区分的很清楚。对，区分的很清楚，然后它的格局没有颠倒，那这样的房子才能聚财。我原本那个地方，这个地方有弄一个罗盘。罗盘。那这个地方的这个罗盘是招财的罗盘。招财的罗盘，因为我那个罗盘的那个方位有定好，它就放在这里是用招财。那如果未来买的人，他进来也可以直接放在这个位置吗？对，因为那个就直接挂上去，那个地方有挂一个钩。是有看到。直接挂上去就好了。所以它这个它这个它是一个标志吗？对啊，它就是这个是股钱啊，可是财政部上面就是这个标志，国库署啊，所以它等于把财库就搬回家来了，就是我等于是把国库搬到家里来了。对啊，这个是聚财的。原来有这种说法就对了，看到什么就是什么的概念。对啊，而且当时我这个地方是放聚宝盆的。您这里原本是放聚宝盆？这里原本是我放聚宝盆的位置，我的聚宝盆就是每天我出门回来，我就是把我身上的铜钱都往那边塞，然后每年年底我就把它一直聚财这样子啊。说的以气引气，同气相求啊。那你这里有一个那个财的这个标志在这边，你又每天都把财气带回家，你怎么可能不会赚钱？一定会赚钱啊！很厉害。那因为这间房子它是坐东北朝西南，它是属于那个我们说的那个土宅。这个是房子正中央。对，那房子的正中央，你流年的时候，比方说像今年是一坎卦入中宫。那坎卦入宫，它是不是水？水入中宫的话，你如果懂的话，你会在这个地方去布它的流年的好的那个磁场。等于是你这个东西它可能是跟着流年跑，对不对？如果像去年它是病符入中宫，病符入中宫是不是全家的人就可能住在房子里容易生病嘛？那你就要用金去泄它。所以我就有的时候我会挂一个黄金万两。对啊，你就是挂一些。现在黄金万两可能不在墙上，在你身上了，对不对？其实这个地方是我专门要求那个设计师弄的，对，因为我看到上面是有滑轨的。对，你可能是有抓那个位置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就会真的很讲究哎。那您那个主卧室，您看就是有设计的。如果我没有做这一个的话，它直接厕所就直接对到床铺。那厕所对到床铺，您是为了要挡？对，因为厕所对到床，要么就是人睡在那个床铺上的人，一定身体不是很好。常常会我有曾经听说，就是你对哪就是痛哪。对，然后有一个会有那个头痛啊，或者是脚痛、肚子痛啊，不舒服啊。那所以我当时我就是坚持我一定要做这个，故意把它挡起来。对，而且我那时候有测量距离测量好了，就把它做好。也是级数。对，也是级数嘛。对，我就跟那个就是设计师说。对。那您当初床是怎么放的啊？因为我相信您放床应该有考虑。就这样子，就直接床头在那边，床头在那里。对，对啊。那还有其他的吗？还有其他的那个，您当初进来的时候还有其他设计吗？可以最好是可以赚钱的那种，现在大家好喜欢。我有啊，就是财水啊。我这次过年前我就布石油，就是布石油，中国大陆的中海油跟那个 S&P 期货石油我都有布。这么早过年？好，过年前我就布了，因为我那时候我跟我师兄在聊天的时候，我师兄一定会打。他当时就跟我讲，我大家可以要一下师兄的名片吗？好，您刚刚说这边怎么样？其实这个地方它有一条水，是那这个水就是我们所说的先天水跟后天水。先天财水。对，那你这是外格局的水，你要把它如何引到你的家里来？那个就是我当时我在弄这间房子的时候，我就有布了那个财水局。只是因为后来我搬走之后，我就把它撤走了。我到时候如果有人买我房子，我会告诉他这个财水局在哪里，可以自己去处理。所以它是附加价值的。对，所以您当初就是把这个给封起来，就是因为它这样子，它就是可以不漏财的。对啊，才不会漏到财。而且为什么我会去做那个它的那个隐形铁窗？是因为每一间，因为我这个房子虽然不是很大间，可是做这个隐形铁窗，一方面你就比较不会觉得说看出去你会有那种害怕的感觉。所以你不是因为家里有养宠物你是为了风水去做这个？对，做这个隐形铁窗，你才能一方面你在欣赏美景的时候，你会看得更愉快、安心，看星空什么的。这真的很特别，这个景可以看得到天空很漂亮啊，尤其是夜景。我这间房子的夜景很漂亮尤其是这里晚上的时候华灯初上，那整条车龙很漂亮，华灯初上都出来了，对，很厉害。
一进来他们应该可以感受得到，感受一下，因为这间房子的磁场很好，磁场很好。它在冬天的时候冬暖夏凉，只要是 key 给出都有这个特性。是，像我跟我先生可以在这里面待一整天都不用出去，没关系，那种不会让你压榨。所以你跟您先生感情听起来很不错。对，看来这间房子不止招财，我们夫妻感情很好啊。没错，对啊。好的，谢谢你，我觉得今天真的很有缘分哎。